瑞穗的部分呢，民众呢也是不担心天气阴凉，也都纷纷出门投票。每个投开票所都出现了排队人潮，非常热闹。参选乡长的候选人陈廖安独自完成投票之后，他也肯定瑞穗乡亲民主风范，也表示说选举只是过程，大家一起团结建设，造福地方。投开票日阴凉舒适的天气，瑞穗民众是踊跃走出家门投票，行使民主的权利。投票民众络绎不绝，也使得各投开票所出现排队人潮。转换跑道，参选乡长的乡代会主席陈廖安上午10点多来到瑞美活动中心投下自己神圣的一票，神情轻松。而对于这一次选举，他肯定也感谢乡亲民众。各参选人的选举竞争无可厚非，他也呼吁选后团结和谐，共同为瑞穗打拼才是地方之福。投票以后，我总是觉得啦，在竞选期间过程啊，个人努力这是必须的，来寻求我们所有乡亲的认同。但是选举过后，就要回归到我们正常，不要有个人的恩怨，要共同努力，为我们地方来寻求更大的团结、团结和谐跟进步，这是我一致的理念。所以不管输赢，我都认为，选民给我们的决定，我们要虚心接受，接下来更重要就是共同努力来为地方，的所有建设、所有的民生法案，所有的农业，这个经济产业来共同努力。对于选举，陈廖安全权交给民众，也尊重选举结果，更期盼选后一切恢复如常，共同为地方的经济产业、建设观光以及社会福祉来努力。记者石玉兰，瑞穗采访报道。